这个是06款的底座，现在我们改了一个地方，就是改了把这个壳子的底座这个地方锯了一点点，就装了一个大水泵，就没用小水泵。水箱是这个水嘴的孔，是我们另外自己钻的一个孔，就可以配我们这个高水泵，这个大水泵。